骑着摩托车载着好友一起去做环保，这是72岁苏连平的日常。环保升级，一在我个地来啊，不只是环保站了，在我们的小组，通常啊，你看到他，也看到我，我看到我也是看到他，就分不开那种。很多是这样啊。他走入慈济已经20多年，曾经很积极参与活动，直到2005年，太太因为癌症往生，加上自己年纪大了，行动不便，又一个人独居，日子是越过越孤单。会好像有点羡慕啊，那些师兄啊，有去那个国际赈灾什么，现在我就不能够去了。在那个时候就发觉到他比较有少许关闭自己了，没有打开心门啊，就是。不喜欢笑，不讲话，不喜欢讲话这样咯，所以我就鼓励说，哎，不然你就来这边常住，就看到他一直打开了，把心胸打开了，变成最初来的独自一个人，坐在一个角落，到现在他也可以跟那些师兄师姐沟通得很好，交流得很好。苏连平他现在是环保站固定的班底，推广环保也很有力。环保啊，教育应该是很重要的啊。如果每个人有了教育啊，就不会乱丢东西什么。法亲相伴，打开心门，晚年的生活也能够很精彩。大爱新闻，洛香贝、陈敏，马来西亚报道。